聊天，我一无所有，身边还能剩下几个朋友，感情还能依旧，你也从未远走，还能陪我一起喝喝酒。如果某天一无所有，还有谁会愿意在我身后？一句关心的话，一时言语出口，曾经和以后就别无所求。看这个，干就完事了啊，兄弟们。下面送你们一个大龙虾啊，尝尝，直接点就行了啊，就这么简简单单的啊。左边是一群兄弟，跟在身旁，右边有很多漂亮姑娘，数着我的洋房，说着有难同当，迷迷糊糊的玩到天亮，有时也莫名的感到一点紧张。放开的车忽然迷失方向，最熟悉的路慢慢变得模样，你是否